晚上 Johnny 和媽媽說完晚安，躺在床上，慢慢地進入了夢鄉。就在他沉沉入睡時，夢中的一幕出現了。家門外停着一輛紅色巴士，巴士的門打開，似乎在邀請他上去。Johnny 驚喜地跳下床，跑到巴士前，他看着巴士，心裏充滿了期待。這是要帶我去哪裏呢？他想，巴士的司機是一隻可愛的小兔子。他笑着說：快上車吧 ，Johnny， 我們要去冒險。巴士啟動了，首先飛到了天空。Johnny 從窗戶望出去，看到星星在閃爍，月亮像一個大燈籠掛在空中。他心內充滿了驚喜和興奮，覺得自己像是一位小小的宇航員。接着，巴士飛上了太空，周圍的星星越來越多。Johnny 驚訝地看着這一切，他看到流星劃過夜空，忍不住大聲喊：哇，好靚啊！小兔子司機也微笑着點頭，似乎同意他的看法。最後，巴士來到了月球。Johnny 走下巴士，踩在柔軟的月球表面上。他回頭望着地球，看到藍色的星球在遠處閃耀，心裏感到無比幸福。我真的好喜歡這裡。Johnny 高興地在月球上跳來跳去。但是當他準備再次上巴士時，突然聽到一個聲音：冰冰冰。原來是他的鬧鐘在叫醒他。Johnny 眨了眨眼，發現自己已經回到了床上。窗外的陽光透進來，早晨來了。媽媽 ，Johnny 大喊，興奮地跑去找媽媽。他告訴媽媽他的夢幻之旅，講述了紅色巴士、星空和月球的故事。媽媽微笑着聽着，知道他的兒子有了一個美妙的夢。從那天起， Johnny 每晚都期待着新的冒險，因為他知道只要閉上眼睛，就能進入夢境，飛往星空和月球。